上上面不断地咧讲无明啊、烦恼啊，咱的心呢受到贪啊、嗔啊等等呢，来甲咱束缚着，咱家己来缚家己。那咱去学缚着是虾米缚着呢？还是个公司贪。贪，同款阁有四种的贪嘛？这个贪字呢？真多啦，好亲像一段时间，伫咧讲话拢无离开贪字啊，可见这个贪啊，对咱这种根本的无明烦恼啊，再搁再复制无限无量，哎呀，罪业障碍有偌呢多呢？就是敢那对自己贪字，但是贪的是足多哦，万万数千的烦恼中啦，无自己贪字，所以佛陀说法啦，要来治万万数千烦恼啊，在这里万万数千法中，无一项无提起贪，所以法。要来对治贪，贪有遮多，但是啊，在这个所在讲素贪，这个素贪啊，就是在咱的日常生活，咱人人拢认为呢，这应该有的，所以呢，大家人不感觉，在日常生活，咱原来呢。那是犯贪吗？那这个素贪呢？第一啦，就是贪嗲素素穷用。咱那是伫咧修行啊，咱来真注意哦。咱唔贪呢，去贪着这个四项代志的穷用。出家当年啦、这些在丛林的内底啊，生活本来是真简单呐、初一淡饭啊，简单自俗啊，这是修行人的本分。但是超过了本分呐、就是贪求世俗穷用。这个世俗呢？就是衣啊、食啊，也个五鸡啊、汤药啊，这叫做素食，四项代志。咱同款出家修行，同款爱食嘛，食就是淡饭、粗菜，会当通好维持咱的身体。会健康，安尼唔是真好啊呢？但是呢，有个人啊，真经济啊，要食真好，这个口味啊，好像真酸的哦。这就是在咱出家不应该，啊，在家应该无，在家嘛不应该啊。咱爱知呀，咱要吃一碗饭啊，不管是出家在家，咱爱动手来煮啊。饭盘起来的时阵，咱都爱来想，这粒米啊，这碗饭来得无容易，偌呢只做的农夫。经常保证照顾灌溉，迄个水产，搁在蔬草挂场，
管是寒天爱落水田疏草，不管是热热爱留着汗挂顶修行。在这个过程中啊，禅心是遐好静呢，干那安尼，插秧啊，或者是除草，安尼伊都会大长啊心，唔是哦，嘛都爱靠天呢，气候啊爱真顺，该有阳光的时阵啊爱有阳光，该爱雨水的时爱有雨水。空气爱清新，地震呢也爱真好。这会当讲，这个稻啊真正哩顺利大长呢。这气候嘛顺性啊，稻啊呢万花，或者是呢结穗，会当黄，时间到会当挂，这呢。拢是爱烦恼的代志，世间无常啊！气候是毋是拢总是遐尼真顺性呢？尤其是咱现在啊，真侪土地拢被污染啦、啊。土地的污染来源呢是水质，那水质污染的来源是伫真侪呢。化学工厂所排泄出来，甚至呢，在咱现在化学品，用这个清洁剂，同款呢，这嘛会变成了真侪的污染，所以甲这个水啊，安尼混乱着，变成了呢。水质受污染，咱看过去有一段时间，连伊是中部几片几十家的土地啊，伫我开始伫咧挂时，切啊呢，切严重的就是镉，镉就是有毒咯，连切啊收起来啦。人嘛袂食哩啦呢，中部是安尼，桃园嘛有一段时间，土地也是安尼，所以呢，不管是土地地质，拢总是受水的污染。啊，目睭金金，看到已经会当收的树啊，拢爱报废啦，甚至迄片的土地都爱修根。几年，这样唔止袂当种稻啊，其他的农作物拢袂当种呢。你想，这五谷万物啊，就是伫土地安尼种植起来，土地受水质污染啦，已经袂用咧种啊。想看卖呢？咱的食物人口不断增加，水质不断污染，土质不断的酸化污染，粮食不断的减量啊！将来的人口又是要安怎呢？这实在是嘛，真让人担忧的代志啊！这是不是人造成的？不是啊。不是天然的水质都有化学成分，是人啊去做。不是土地原来就含迄个镉，伊平常时啊，嘛是伫咧生产提供予人的粮食啊。忽然间呢，这个土化验起来有镉，安尼种起来的物件袂食的。想，这是不是人呢？同款是人，为了享受啊，所以呢，工厂就不断建设。有了工厂呢，必定爱用化学物，这呢是一定的。
所以讲起来，拢是出自人的享受。咱来一当配合着大自然呐，五谷杂粮，咱安分守己。这大片的土地呢，提供这俩粮食，绝对是无问题。那现在呢，太机械化了，太科学化了，所以恶性循环，使人呢，连这个粗菜淡饭啊，有当时阵嘛会烦恼呢。所以，咱爱好好修持。家人啊，贪食的滋味，贪食的滋味啊，啊，无所不有的性命呢，都要吞要吃。人吞食了天下万物的性命，你想，这是不是真作孽呢？确实是足作孽的。所以啊，咱人贪食啊。甚至呢，贪滋味吼，所以呢，伤杀心灵有够多啦。这实在是人吼，真可恶吼。实在讲起来，真多的灾难呐，人祸拢是人惹出来呀。天地万物，乃当共生共赢啊。大家人互相和平相处，那这个人间呢也真水，有人伫咧叮当的互动互爱，这家庭也真幸福。除了看人以外，咱阁会当好看到真可爱的动物。你看鸟啊，咱大爱台迄、那个广告片里，还拢真侪迄个亲子鸟。多可爱啊！迄、那个画面啊，人生呢，阁有其他的动物，咱来甲伊欣赏，来甲伊疼爱，安尼是毋是足好个呢？咱看到迄狗啊动物，伊有灵性，咱嘛足欢喜啊！迄一天我行出去外面的时，看到一只狗啊，啊，规身躯褪褪，我徛咧甲看，我讲你是毋是大宝？伊安尼吼，唔知虾米人，甲剃甲规身躯光光吼。啊，听着我伫咧问讲，你是毋是大宝？伊安尼好像真歹势吼，好像像身躯的衣服无整齐，安尼会感觉呢？安尼较紧呢，闪呢，啊，就过去啊，头壳咧咧闪咧过去，看起来就是啊，遐尼真有灵性。咱内底人大家真爱伊啊，一回我要出去啊。大宝啊，就对我的头前直直走啊，走到车边呢，啊，伫遐停好。啊，我到位车边呢，伊就走去咧车顶啦。哎，伊就是讲吼，会当带伊出去咧。那伊毋知对倒一位师傅啦，啊，所以呢，伊嘛要对啊，要对出去啊。啊，倒来搁再落来，甲叫落来啦，你袂当出去啦。等于过处，啊，才乖乖啊落啦。你看，伊嘛有要甲人群啊和合，他也很想合和人群呐、啊，是足可爱啦、啊，这动物。所以咱呢，那会当然后来疼惜动物，唔通杀害生灵。其实有个人讲。啊！但遐个精神啊，生落来就是要互人食，这是虾米人讲的呢？无安尼个代志啦。但是呢，咱人啊，就是会去提一挂理由，伊讲啊，我若无甲杀，无甲食，啊，这鸡啊鸭吼，
暗到太多个，应该未吧？人啊，啊，无人讲，伫咧卖人食人嘛吼。安尼人呢，都也未讲吼，未讲坐到安怎的程度，嘛是抑阁是鼠狼共享啊。甚至呢，人较侪要阁生较侪咧啊，这实在是啊，颠倒的人生，人口都未。增加甲人嫌讲吼，伤侪啊！何况其他的动物呢？奶奶，你无去甲食，伊就会伤侪哦。袂啦，会当当哦，安尼和平相处啊！只爱卖讲吼，一直要去甲伊繁殖。遐尼正侪的鸡鸭啦，拢总是呢，生理人伫咧甲伊繁殖，不断伫甲伊繁殖。你看，去给它刺激安怎生卵，啊，去给它刺激安怎去孵。现在人工孵的，唔免家母去孵啦，用人工去孵，安尼伊的产量会真多。你想，这些啊，唔是讲人若无甲食，啊，只个动物会加偌侪起来？袂啦，是人一直去制造只个动物。所以动物愈多啦，咱这个五谷啊、杂粮呢，都爱平真多去给这些动物吃。不管饲羊、饲牛、饲马等等啦，要供应给人吃的肉，这些动物，你想，这些物件，一天爱吃偌多呢？牛羊，你拢爱食牧草。这个牧草呢，为着要种牧草，真多的这个拿树拿呢，锉掉去来种草啊，种牧草。那因这个鸡啊啊爱食饲料，这饲料呢，嘛是咱平常时五谷杂粮啊。嘛是同款爱分配互因食，咱也会当，卖不断去改繁殖，制造因的性命起来，互因真正的自然的生育，让因呢有野生，因野生家己自然的土食，唔免人呢，将人的食物大量啊去。好一家去饲，然后呢，即因的迄个白色物啦，真多。即种的白色物呢，污染土质，污染水源，安尼呢，好咱要食水啊，嘛困难啦、啊，因为呢，水质啊，整片。规片的土地呢，拢受这些动物的排泄物呢，安尼污染嘛。所以，这拢总是叫做恶性循环。因为你要去食，都爱真多去饲，所以真多去饲呢，都爱阁抢人的食的粮食。除了抢人食的粮食呢，也阁去污染着这片的大地。这片的大地呢，无法度通真正的顺性呢，自然的谷物杂粮生产，甚至咱人直接要食的水啊，都是污染。所以，干那为着自己食而哦，道理呢是真大呢。各位，您莫想讲下师傅干那达讲讲贪，其实呢，因为咱。人生啊，来到这个世间啊，拢是无注意到，咱伫日常的生活都已经犯啦，犯着这种的业，这种的业就是伫咱的日常生活中，所以咱尽量啊，咱爱改善啦，这样呢，平常巧练啦。SARS 真正哩普遍伫咧流行诶时，
人人恐惧啊，人人惊，惊都无路用咧。所以我讲，爱戒心，大家人在戒，卖食众生嘛。咱的素食，日本人家素食叫做健康食，叫做精进料理，就是咱人爱精进。吃素食呢，会当让咱头脑清楚，让咱身体健康。所以伊讲精进食、健康食，咱若加一寡人素食啦，这杀生啊、杀业都减少啦，不忍食众生肉，这都是伫咧培养爱心，让咱的心呢，嘛会当较温和啊。那肉食的人呢，性质会较暴躁，较容易爱发脾气。所以咱若素食呢，嘛会当较温和啊。看牛拢素食嘛，你看偌温和嘞。啊，虎呢，拢总是肉食啊。你看，哦，偌呢真暴恶啊。所以呢，牛力量嘛足大呀。素食啊，绝对呢是对身体呢无害啦，有益啦。安尼呢，可能会当通帮助呢，咱这个气候参加清净大地，那也会当呢清净水源，佮会当和这个气候啊，会当通回归自然。因为气候甲大地污染嘛，参加呢这个热气呢，等等都拢总有关系，所以这拢总是人所成就的，请大家人真正时时爱多用心。